男人只是无意间露出手上的疤痕，竟将一旁的女子吓得面色苍白。姜慈没想到刺杀自己的面具男会是一位位高权重的大臣，他被吓得连忙跪在地上求饶。不久前，魏昭以信物威胁姜慈，如果敢将自己的秘密说出去，那他的师傅就会必死无疑。姜慈只能乖乖就范，答应做他的眼线，并替他监视住在裴府的腾宫动向。同时，裴炎担心姜慈会出卖自己，于是留他在自己身边做了婢女，表面上说是为他的安危着想，实际上只是想利用他引出刺客。但在朝夕相处的日子里，裴炎逐渐动了心，而姜慈也不是傻子，一边是多次救自己的裴炎，一边是想置自己于死地的面具男，他自然是更加偏心于前者。因此每日向魏昭汇报的腾宫动向都是他胡乱编写的，甚至为了捉弄魏昭，他故意将书信放置在设有机关的地方，不料低估了对方的狡猾，魏昭直接溜进房中将他绑了起来。作弄我，倒是大胆。我就是小惩大戒，你要的东西我已经给你了，你把小姨妈还给我。然而魏昭的狠毒手段人尽皆知，他将融化的糖浆涂在姜慈的脸上，很快就引来一堆蚂蚁。姜慈被吓得不停求饶，无奈说出了真的监视记录，被他藏在了床底的鞋子里，上面清楚记录了腾宫每日的作息以及喜好。魏昭在拿到想要的东西后，便替姜慈松了绑。经历过这件事后，姜慈再也不敢轻举妄动了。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裴炎的母亲听闻儿子对一个婢女格外上心，特意千里迢迢赶回府中，警告儿子千万不要因为儿女之情误了他们的大业。燕儿，裴家所有的希望都在你身上，万万不可让我失望。是。裴炎为了将功补过，想借着母亲的寿宴带姜慈现场指认刺客，却不知他已经倒戈相向。当姜慈在宴会上看到摘下面具的魏昭时，一时被他帅气的长相所吸引。此时他很想找一个懂自己的人分享，你是否也想遇见一个有趣又懂你的灵魂？那就快去搜上相遇，和懂你的人聊天更合拍，用群聊派对和大家一起唱歌聊天，在兴趣群组里和搭子一起畅聊剧情。灵魂匹配能帮你找到灵魂契合的人，你们的灵魂匹配度可能高达97%，兴趣和三观一致的人更容易在搜上相遇。然而当看到他手上有那道月牙伤疤，他顿时被吓得丢了魂。竟然是他！少君的宠婢果然与众不同，第一次见面就行如此大脸。而姜慈惊恐的反应让裴炎心生怀疑，不禁对魏昭起了疑心。但他还未得以验证，陛下突然赶来赴宴，还悄悄约见了自己的母亲。裴炎看着两人举止亲密，心中实属不解，尤其陛下出来后对他说的那句话：“你性情隐忍，这倒像真。”裴炎还不知道陛下跟母亲之间的爱恨纠葛。实际上裴夫人一直怨恨陛下当初的始乱终弃，一方面为了报复他，另一方面也是为了保全儿子。他刚刚故意当着陛下的面让其误会裴炎是他的骨肉。陛下信了，不管相信与否，以后他对燕儿下手之时，至少会顾及燕儿。然而他的举动竟让儿子处于难堪的境地。裴炎回想起自己打鸡士气，周围人就骂他是个野孩子，母亲非但不解释，还拿起藤条打他的手。你说这样的人是不是又可怜又可悲？好在有姜慈的安慰，裴炎才逐渐释然。但此时别院突然传来着火的消息，别院守卫森严，还在侯爷眼皮子底下，怎会突然起火？姜慈意识到此事跟魏昭脱不了干系，然而火势过大，导致住在府上的腾宫被当场烧死，使得两国和谈失败。大臣纷纷上奏将裴炎关入大牢，陛下却明目张胆的袒护，只是叫他回去闭门思过，这引起了很多大臣的不满。裴炎回到家后就将自己关在屋内，姜慈出于内心的愧疚，每天变着法子哄他开心，还给他按摩捶背。不料这一幕恰好被魏昭看到，他不怀好意地看着姜慈，而姜慈注意到他嘴角的笑，以为他又要对自己的侯爷不利，不免感到后背发凉。那刺客是不是魏昭？侯爷为何会觉得那刺客是魏指挥使啊？他对你似乎格外不同。然而姜慈还是没有说实话，他考虑到魏昭位高权重，并不是侯爷能够一击制服的人。侯爷今后有何打算？想要击倒我，砸碎我的侯府，可没那么容易。